不用关，不用关，Hello, 好久不见，新年快乐。好久不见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对，我今天下午没事儿，没放假。我们学校好久啊，本来之前可能会放的早一点，然后又突然之间，又突然之间那个什么了。新年快乐。新年嘛，这不是。当我呆呆的等待，哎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锦儿吗？别送了，挡屏幕了都要。又回来了，啊！我就好尬呀，每次一直播就要尬聊，我又不知道能干嘛，因为感觉要好久不了微博，因为没有照片。最你的秘密，我决定我。对，我今天刮胡子了，对。You're right。什么时候去老校区啊？回去干嘛？我31号那天回老校区了，回去跨了个年。头扁了是什么鬼？六级啊！上次没考上。这次直播多久？半个小时以内吧，不会再高了。又不是不知道老规矩。你不在这里。嘿。我觉得他这个有点奇怪，为什么显得这个五官的比例有点问题，是为啥？是的，是的，你说的算。OK。我不化妆的，我真的没化妆。我家大连的。对，我家大连的。为什么要摘眼镜？我不摘。哒哒啦哒哒，这又是什么东西？我再看呀。没有，我单身啊。这个没有度数，谢谢特雷莎。哎呦，不要再送了，我看不见评论了，对呀。
생각이들어서더더싶어哎，2018首播，对啊，这是第一年，这新年第一次直播嘛。我说的你为什么看不到？我看得到呀，在哪里读书？我在山东。祝你生日快乐。我们期末考试还要好久，8岁。谢谢这个金儿，别送了啊，花太多钱了。我们这边说明天要下雪，来山市找侯鹏岩。对，红红火火的衣服加衬衫狂魔。几人寝是4人的。你们已经下雪了，我们这边预报。不是预报，叫什么预警，说今天晚上明天会下蛮大的雪的，但不知道具体会不会下。他学个屁哦，他在看电视啊，他哪里在学习啊，真的太看得起他了。对，是新的新年嘛。英雄久违的直播，其实也还好吧，距离上次很久嘛。刘回放吗？刘啊，新年吗？那你朋友还蛮伤心的啊、哦？为什么要取眼睛？为什么要取眼睛？把你。把你能看到啊，看得到你们的。上次直播12月5号，12月5号吗？那么久了吗？你晚上好好考试呀，我没办法替你考的呀。能点歌吗？好像不能哎。不要再连线了啊！我这边。我不是那么专业的，我不连线呀，就尬聊一会儿就好了。什么时候放假？我们月末。直播到几点？4点半之前吧，4点20，15到20吧。什么时候回大连？我上个月月末在大连待了蛮久的，1周。放假好晚，对，我们学校本来应该还有2周就放了，然后突然之间又延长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对对对。你们想听啥呀？不能播久一点吗？下雪了吗？还没有，据说快要下了。今天蛮冷的。我们这学期有专业课，没办法，我们专业课还没上完，还要考试。
放的晚，其实我觉得也蛮好的呀，因为毕竟大四了嘛，我们下学期要实习，然后大家可能在一块的时间估计也就剩最后一个月了吧。我们月中就能回家了，哦，好哈，留在一起，浪漫的甜蜜已经来不及，算了吧，日子的那没关系，我负了自己，就因为遇见你。一直看不到，我看得到，只是因为他刷的比较快，我没办法读那么多啊。如果不像话，一直奋不顾身，是我太傻，不伤害别说话，这一点喜欢，说不上。前任三我看了，我睡一起看的。请让自己受伤，告诉我自己。哎，我觉得吧，该学习还是要好好学习啊。还是要好好学习的。眼花缭乱，有一点。追求，你老让我理你，你又不问问题，我理你咋理你啊？黑嘞。说不上爱，别说话，就一点喜欢。说不上恨，别纠缠，别装作感叹。啊，我最近好久没健身了，因为一直没有在学校待。去过新疆吗？没有。为什么突然就觉得你像恩惠？不知道。学的什么专业？文化产业管理啊。我也不会难过。有没有这样洒脱？来旅游，来意大利吧。我咋这么厉害呢？说去就去了呀。我看私信啊，对，我也觉得今天好奇怪啊，这个比例我不知道发生了啥，我觉得这个脸，我觉得我的头变小了，是吧？我今天没回老校区，但是我今天洗了头，刮了胡子，觉得还是蛮浪费的。不是，我觉得我的头变小了，跟头发长没关系，我头发更长过，但是我的头变小了，我得看一下原因是什么。哎，这能点歌了，哎，这是能点歌，是能唱歌吗？哎，我看一下，哎，有点刺激，我看一下。喂喂喂喂，哎，是不是能唱歌了呀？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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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听说白雪公主在逃跑，小红帽在担
喜欢爱丽丝，悄悄要会变成白天鹅，尖锐的那个盘子长不大，杰克他有竖琴和魔法，听说森林里有糖果屋，灰姑娘丢了心爱的玻璃鞋，只有睿智的河水知道，白雪是因为他们跑出了城堡，小红帽要牵一只自己变成狼的大红袍，总有一条蜿蜒在童话镇里七彩的河，沾染魔法的乖张气息，却又在爱里曲折，川流不息，扬起水花，又卷入一点时光如水，让所有很久很久以前都走到幸福结局的时刻。因为好久没直播了，我不知道他可以唱歌，音质好像不太好，我也不知道，这样还能不尴尬一点。听着睡美人鱼被埋藏，小人鱼在眺望金殿塔，听说阿波罗变成金狐，草原有奔跑的剑齿虎，听说匹诺曹总说着谎，侏儒怪又有宝石满箱，听说悬崖有棵长生树，红鞋子不知疲倦的在跳舞，只有睿智的河水知道，睡美人逃避了生活的煎熬，小人鱼把阳光抹成眼影，偷摸泡沫的怀抱，总有一条蜿蜒在童话镇里七彩的河，沾染魔法的乖张气息，却又在爱里曲折，川流不息，扬起水花，又卷入一点时光如水，让所有很久很久以前都走到幸福结局的时刻，总有一条尬死我了。下雪了吗？没有啊，我们没下，我们还没下。谢谢小天心。我在山东上学，他这个我不知道怎么关原唱呀，误打误撞遇到，第一次赶上直播，这么巧。哒哒哒哒，稍微有点刺麦啊，这个麦啊，我因为好久没直播有伴奏唱歌了，还蛮新奇的。瘦了好多，还好吧？没有吧？你们还想听什么呀？比较熟悉点的歌，因为好久不在这上面唱，有点紧张。来来，宝云在干嘛？宝云在看电视剧啊。白龙马，我看能不能点啊？不要笑，不要笑，好吧，非常认真的。哎，他果然不让唱哎，没有。哎，老街也没有哎。哎，我看看他有啥，我再唱一个啊，再唱一个，我要下了啊。看看还有啥我会的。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十年的积蓄。没有更多的是什么鬼？我看看啊，因为我不知道他这个歌有多少，我好久没用过了。哎，好多歌都没有啊。不是，他这个点歌的系统好像还不太完善，不要急好吧，我来看一眼。夜空中最亮的星，他歌好少呀。就这个吧。他好像只有热门的歌有几个，我就唱一小段啊，一小段，一小段啊。
手一杯，品尝你的美，留下唇印的嘴。呜，花店玫瑰，用自己错谁？和白气球，风吹到对街，微笑在脸上飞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，礼物不需挑最贵。只要香榭的落叶，营造浪漫的余晖，不害怕搞砸一切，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。亲爱的，爱上你从那天起，甜蜜的很轻易。亲爱的，别人不唱了。哈哈哈！哎，不唱。我要下了呀，因为22了，我一会儿要出门了。之前是不是有在练字？没故意在练，就一直就这样。跟我朋友们一起出去。对，对，这么快就要下，不能直播太久，会耽误你们学习的。我要下了啊，我要下了，好好学习，好好工作啊，拜拜，努力赚钱，拜拜，努力好好，新年新气象，大家过年好。哎，我这边不连麦啊，不连麦，你要想连麦去找别人连好了，拜拜，拜拜。